咱们再来一波高级操作啊！哎，没躲掉，鱼女啊！我们围绕起点坐车啊，这个点的话只有我一个人啊，给个信号吧。看上叉子啊，不要着急啊，把他骗过来，然后的话他会包一圈啊，没关系，咱们谈买家主啊，这边谈起来，然后往那边走一走，包我30啊，没关系啊。咱们直接走，然后等到下一波这个再包圈行的。这个毛线能存的？那啥找水器了啊，出圈啊。旁边举棒子，不要着急啊，你去看前面好了。你在干啥？去，这样的话给我们机会了，没关系。这个流的话是一个壁材板啊，再砸板一下，没砸到啊，没关系，再翻过来啊。有点亏了，还是有点亏了呢。等等等等等，还是有点小亏了呢。再下板，两板全下，然后的话他会再丢叉子，看叉子丢的方向啊。不要着急，再拖一会儿的话要那啥了，不要着急，跟他跑。好，出圈啊。跳飞啊，弹板加速一下啊，没关系，他这样的话咱们再绕走吧，因为这里的话可能会是闪现的啊，你再不行笨办法，就像我一样，你知道吧，然后直接走啊，举棒子啊，看没举棒子，好打啊，拆我蛋，那就直接走啊，你再不行的话你再爆发一下，不啊就够了，不一行啊，好交了啊，忍不住了，好来过来点下板啊，这个稍微提前一点，你不要塔开再死啊，因为他鱼影招去比较快啊，好，他收叉了，左一下骗他水气啊，然后变态一下，然后不翻了啊，这次翻。但你要注意一下，你是个机手手啊，你要是一个伪人，你要是一个就是那种什么翻得很慢的就算了。他不踩球，我觉得他踩球，我们瞅他两眼，他我去，很危险哦这一波啊，他去踩我蛋了，他估计要开始收集蛋，一整局收集一整，他的任务就是收集机动手剩下三个蛋，已经踩了一个，这两个蛋应该也踩了，爆发一下，这是我们现在爆发手啊，张狂一刀底，张狂一刀移形啊，对，没有底牌啊，听下脚步声，不要着急啊，你这做动作，他过来直接翻了啊。爆发之后是把我们蛋捡一下，我们蛋记得在这里吧，我记得我有点印象啊，他没踩，然后的话等一下再回来再转一圈，吹刀再往二站坐车啊，这是一个来回啊。蛋在哪呢？我蛋怎么不见了？等下收叉一下，我手直接开机的，没关系，那咱们就吃了走啊。我蛋呢？那请问一下，被你收集完了？我 demo 啊，我 demo 啊。Demo 要闭合了，等，吃个爆吧，好飞轮，然后小爆加一站，咱们不要中他的招数啊，翻板啊，不要中他的这他冲刺，好躲一下，好出圈啊，拿个头，好走，对，头挠起来，好嘞，但在这儿啊。他踩板了，咱们穿板一下，这也是个技巧，很多技巧。这边没有地窖，有地窖的话咱们就可以走啊。冲刺没关系啊。拜。好看好，给我们再来一波高级操作啊。哎，没躲掉啊。他这个位置太空了，我们要干嘛？把他这个球给打掉啊就可以了。